用放屁声整蛊一下媳妇儿，看她会有什么反应。你娘的！你吃啥呀？你大动静！你别笑。不好意思啊，媳妇，没忍住。你这房间打的屁！地震呢！你恶心人不你？好了，我下次注意。你下次放，你给我放被窝外边，别放被窝里边，给管，臭儿死熏天！我知道了，你看不是没忍住吗？放个屁咋味了？真是的。他妈用人！下次不放了啊，不放了。能不要那么粗鲁啊！有人。好，知道了，温柔点我。再给他来一个。哎呦我的妈！张志文，你别有点脸你啊！你给我说你吃啥了？那放屁咋那大动静呢？啊！我中午都吃点黄豆呢。我就纳闷了，你没结婚之前你为啥不这样呢？你现在放屁那大动静啊！那没结婚之前那不是害羞吗？小伙儿是不是？这结完婚了，老夫老妻是不是给家自己放个屁咋味？有道理。你放屁有个量呀你！我跟你说，你要对头子赶紧给我上洗手间啊！你别搁我这块放，别搁这屋里放啊！这屋里妈空气给你熏死完了，臭气熏天。都放个屁而已，你看大惊小怪的。再给我放我出去啊！你别给我睡觉床，再给我放，听吗？好，知道了。骂人！看来要加点料了，再给他来一个猛的。你窜还是咋？媳妇儿，我以为是个屁的，结果啥？拉了。啥？拉了。哎呦我的妈！快点拿纸，媳妇儿。你别给我说你饿成啥了？拉过了。快拿纸，快点，媳妇儿，给你拿纸，快点。张志文，你真饿哪人？你饿哪死了？那全给我碎了！呀，别废话了，媳妇儿，快点拿纸吧，快点。我娘的，咋家里你这样的？快点，媳妇儿啊，快点。人才，兄娘们，看都是咋治你。拿出事先准备好的臭豆腐，挖出来一点放到手里，趁媳妇不注意摸到他手上，看他会有什么反应。有人。媳妇儿，快点纸好吗？快点呀！快点露出来了，快点！别咋不沾眼？臭人味儿！这啥？这家不好意思，媳妇儿，我臭死！我不是故意的，媳妇儿。张志文，操你大爷！我说我要兄弟们儿，这回你啊，恶死你！哎呀，我的娘！哇靠，太上头了。